应本土疫情严峻，各地加速疫苗施打，但也传出不少人打了疫苗后出现发烧症状，更加紧张。到底该如何分辨是副作用还是确诊感染？台大医师特地解惑：你打疫苗以后发烧要注意，就是他的发烧通常是打了以后24小时之内发作的。 超过24小时再发作的发烧，可能不是疫苗直接引起的。医师提出4大要点来辨别。首先观察打疫苗后会发烧，通常只会发生在24小时之内。第二个，疫苗引起来的发烧通常不会超过48小时。你的发烧如果吃了超过48小时的话，就要去 就医。辨别第二点，疫苗引起的发烧通常不会超过48小时，一旦时间拉长就得留意。第三，打疫苗发烧不会引起明显呼吸道症状，若是出现严重咳嗽、流鼻水，等同亮起红灯。如果你打了疫苗以后不止发烧，还有严重咳嗽、流鼻水或其他跟疫苗不相关的症状的话，也是要马上就医，看是不是刚好有其他的感染症。 医师提醒，接种疫苗后，一个人体质不同，可能会产生疲倦、头痛、肌肉酸痛等。不过症状通常较轻微，且在数天内会改善消失。如有严重过敏反应，如呼吸困难、气喘等不适症状，应尽速就医，厘清病因，别以为是打疫苗副作用而延误治疗良机。30新闻综合报道。